动画《麦兜》的图文书美编 Emily 将她养的四只猫呢，生活点滴全部都用 iPad 画了下来。原本以为啊，这是为了乐趣而已，没想到在网络上分享，立刻引发热烈的回响。现在甚至出了图文书，我们就一起来看。Emily 自称是四只猫的妈。猫为伍，从事设计的 Emily 就用她的 iPad 把养猫大小琐事一笔一画记录下来。有时候我就觉得自己很幸运，没有养到虎斑猫，因为虎斑猫都会花时间。一有空 ，Emily 就画画画，搭捷运还是吃饭时，忙里偷闲，通常一幅画一餐饭就能搞定。画好了，这是 Toby。所有东西都是帮老板啊客户做的，然后就觉得想要画一些自己喜欢的东西，第一次完全不去担心或者是介意人家会怎么看啊，会不会不售货啊，会不会要改啊什么的。简单插画把单纯不过的猫咪互动描述得生动有趣，像酷酷的 Toby 是 Emily 第一只猫，从来不笑，还觉得自己是人。他现在八岁了，都还没学得会怎么喵。他只会哇。小白猫叫陈明珠，个性调皮爱捣蛋。访问过程，他就这样肆无忌惮跳上我们面前的桌子，挡镜头就是要喝水。他就是因为他还是小猫啊，然后就很好奇啊，他会咬把纸咬烂，看到纸箱啊什么纸他会打洞，然后呢如果印表机有东西出来呢，他一定会帮你捞出来。另外两只猫阿团与美咪其实是室友养的猫，他们个性迥异，美咪胆小有被害妄想症，阿团人生历练多，尤其对吃很懂得争取。阿团就是一个很厉害的人呢、啊。如果他是人，我常常就想，如果我对老板呢可以有他对人的那种勇气了，我现在一定呢薪水很高啊。这些猫的有趣行为其实都来自 Emily 的嫁祸，她总是赋予爱猫各种性格表情。之前在香港工作的她就曾经参与知名动画《麦兜》图文书的美编工作。从画猪变画猫，或许 Emily 把对动物的爱成功转化成一幅幅有趣作品。年代新闻，赵月之雄台北报道。